国人权办公室指出，军方武力镇压以来，至今缅甸累计至少有80人死亡，数百人受伤。网上不断传出许多年轻人伤亡的消息。一名在仰光的年轻人死前打着三手指的手势，这是他们在和平抗议中的手势。推特账号缅甸果敢民族持续转发抗争者在前线的消息。13号中午，缅甸海事大学一名学生被军方的步枪击中腹部，在抗议的路上死亡。缅甸伊洛瓦底省一个村庄因有人上街抗议，军方放火烧了整个村子，导致200多人无家可归。缅甸联合国人权调查员汉德鲁斯敦促国际社会采取行动，切断军政府的资金和武器来源。两岸政策协会研究员张宇韶认为，缅甸军政府日前称发动政变是为了防止昂山素季和中国走得太近，这是最大的谎言。缅甸军政府现在在镇压学生青年人的模式是跟党企如出一辙，他们所有策略都是要关门打狗，切断外援，断电啊，断网。简单来讲，就是港警在反送中怎么对付香港年轻人，缅甸军政府是 2.0。 你要过去这10年有丰富的镇压经验了，再结合中共最新的科技的这些做法。张宇韶分析，拜登政府对于缅甸和中共扼杀香港民主的回应将牵动台海局势的发展。其实拜登现在面临的压力很大，至少在第一回合在缅甸跟香港议题之中他是居于下风的。这也可以解释为什么近期印太司令部跟美国国务院的立场是越来越强硬，然后态度是越来越清晰，不可能释放错误的讯息让老欧判断说我真的是纸老虎，或者是呢你可能爱莫能助。拜登政府近期已同意向在美国的缅甸人提供暂时庇护。在商业界，意大利品牌班尼顿也宣布停止向缅甸的成衣供应商下单，成为继 H&M 之后第二个反对缅甸军政府的时尚零售商。新唐人记者中原林晨欣、刘芳采访报道。